对不起，我本能地向你求救。 何欢姐姐，你醒了。你是？啊，这我侄女，盖斯姆的女儿马南。医疗队没有空房间了，所以就只能临时把你安排在跟她一块儿。真没想到，我是躺着进医疗队的呀。 不过也算兑现我跟你的承诺了。这很正常啊，有很多人都是躺着进医院的，只要能站着出去就行。郑叔叔，没有热水了，我去帮何欢姐姐接一点。谢谢。之前就顾着帮你处理伤口，就没问你住在哪儿，也不知道。 不过刚才刚跟打过电话来了，说明天他跟韩总一块儿来接你。这次回去之后就好好的休息啊，别出来乱跑。对不起，我本能的向你求救。谢谢你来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你忘了，之前有过两次。 我都没有走向你。这一次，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一定会去。